今天有我们的黄总加入，Hello， 很好。黄总还在准备他的吊组。我们有大成先生我们大成先生我们有阙先生，第一次上镜的阙先生，还有我们小陈先生我们小陈先生，好，还有小高先生看这个是最会钓的，整船冠军的就是他了。你还把我长进，知道吗？把我长进还有他那个在这边会保护他一直保护。OK， 好，直接穿上我们的新的制服来。我新上任的副船长。我已经上任一年的副船长了现在先发制服。这些棉花鱼它这个是这个角度有北方三岛来，我跟你讲来右前方那个地方叫彭佳屿是北方三岛里面最远的那一颗有灯塔的那这个叫棉花屿还有一个叫花瓶屿红色的地方是在录的然后呢，它前面蓝色会一闪一闪它偶尔会萤幕保护所以它就变成这样子你轻敲它就出来了九德哥是最优秀的年轻人，叫我他以后要当网红，你的摄影机那边买20斤好，他一个礼拜可以上5天船。这一座叫做棉花屿。在以前当兵的时候，常到这里证明，这是第一次这么接近的地方看着它。看着钓客甩着竿。多么期待他们中鱼！大厨正在辛勤的为我们准备早餐。别要紧丢来啦，慢慢游就起来，慢慢游就起来啦。行吗，弟兄？2只都中了，2只中了。慢给你，慢给你来，慢给你来，我帮你录了你不丢这些，我给你拿。来，你那一定可以起来的这边没什么大礁石慢慢拉就可以起来。你那个沙声差不多刚好而已后面中2只，大的。
哎，除了这样子，以后你的员工还会来吗？我不知道哎，你要问他们。大的，小哥你的，弄开就好，来，稍微截一下，没关系。小心不要拨到线哦，小心拨到线。两只昂杆，哦，有这么大！9班，老板，我的天哪！10几斤哎，10斤有嘞。还有一只哦，所以好，快，这里是10班，0班呢？我现在一直不知道什么东西。10班呢？我看也是10班啊，那又撞一起，夫妻班被干掉了。看我没有帮他去钓，我都要帮他们录影，好不好？收啊，赶快啊！用尽这两个力气啊，是不是男人？哦，看0班呢，收，你来，昂杆，收，用力收。过来，刹车这样可以了，你不要看船长，你不要去给人家坐掉哦，坐掉你要赔10只哦。到了啦，拉起来了。你要提杆呐，不提杆没有？不用怕，船长。鞍杆了这一条了 ，OK 了。跟着我们的要走起来，跟我们的吴船长要相信志谦船长，好不好？好，是，我一直相信船长，我永远相信船长的啦，我永远都相信船长。现在才开始相信了。他希望我卖录影的，棒。不会的，你直接那个拉着那个就可以拍啊，拉着那个就可以拍，拉着铁板就可以拍啊。拉着铁板就可以拍啊，拉着铁板就可以拍了，很好。无包顶。自从他不做面包之后，应该改名过来叫吴聪顶。前导还没看到哎，看到了。不然是什么？车祸的，难怪那么凶。一咬一口了。小陈 ，OK， 好，拜拜，跟家人们，玩逆光，来，黄总，拜拜，我来拍船长。船长那边字绣的不够多，很好，船长很好，帅气的船长，很好。那我们请问一下，船长，今天你给自己打几分？今天我给自己打了60分。打了60分是不是？是船长60分，那钓客几分？钓客基本上都 OK 啦。都 OK 吗？所以钓客90分，船长60分。对。所以呢，今天而且我们那个副船长带的那些钓客都有不错，是不是？最大兴奋。好，感谢船长今天的带领谢谢船长好，来，拜拜，好，拜拜。